公司第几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连假头一天，今仔日规日的交通量是106万车公里。受寒流影响，明仔载下晡就开始反寒，至9暝会上寒。昨暗时，台南市南西区发生规模5.3的地震，未来阁要注意大规模地动尾。热清地也强调机组安全上重要。立法院为去年的政绩3发开始，到即卖预算政绩造成朝野对立。外国媒体报道，台湾当日乱拄好合中国的意。观众朋友平安，欢迎收看1月2日公视台记台 AM 新闻，我是郭碧君。春节连假头一天，苏花街早时6点就有车阵，不过也算是通顺。高公局估计今仔日规日的交通量是106万车公里。台东的富公渔港要坐船去绿岛的旅客是满满时，不过拜一暗加29暝迄天，因为东北季风，船帮会停驶。另外，随寒流瓦近，礼拜下晡就会开始反寒，至9暝透早上寒，中部以北的低温只有8度到10度。过年连假的头一天，西北部早起伫个路南新竹到湖口的路段，也阁有国道5号南港到头城这段车较济，下晡有较少透。高公局预估，连假的头一天，规港的交通量是106万车公里，东部苏花街同款嘛是出现回响的车阵。明天是南向的尖峰日，所以在时间的分流上，要走西部国道的民众建议可以在早上6点以前，或是中午12点以后出发。如果要使用国五，建议在早上5点以前，或是下午5点以后再出发。按说连假的第2天，规港的交通量是105万车公里。会塞车的路段包括国道1号路南新竹到中华的路段，国道3号路南土城到关西，快关到雾峰，也阁有国道5号路南南港系统到头城。高公局预估，车流量的上济时间点是伫初2要落南的方向，也阁有初3甲初4下晡上北的方向车流的上济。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1月27台东往绿岛的船帮停驶，也阁有27、28这2天，台东往南市的船帮嘛拢取消。也若天气的方面，礼拜下晡开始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水汽变较高，北部甲山区较会有短暂雨，加上寒流来，全台湾会豆豆降温。按说围路迄天透早，也是温度上低的时阵。温度最低的时间大概就是在除夕的清晨这段时间，预计在中部以北跟东北部的低温大概只有8到10度，那其他地区大概在11到13度左右。那局部空旷地区都有机会来得再更低一些。气象署表示，初1、2日开始寒流减弱，各地会豆豆回温。初2、初3大部分拢是侪云到好天的天气，温度会变较烧热。北部的高温差不多20度至22度，中南部的高温有机会到24度以上。记者综合报道。昨暗时，台南市南西区发生规模5.3的地震，今仔日早起又阁有规模5的地动尾。气象署是提醒，恐惊又阁有地动尾，提醒民众就要注意。因若当地有民众规气大布棚困伫咧外口，或者是困伫咧车顶。早起总统罗清德落南勘灾也强调，民众的居住安全是上重要的。看到总统罗清德来台南入境勘灾，受灾民众向前反映心声。2日强烈地震造成台南南西入境区超过3000案通报房屋受损。咱有一个原则啊，确保安全才会当办。对啊，若安全无法通确保，安尼就要想其他办法。罗清德要求建物拢要确保安全，才会当互民众入去住。南西区有当时里面总共主体互人评定是还阁会当住的黄单，也是会惊。这边都已经害掉了，怎么住人？基厝内真明显的壁棚，民众惊甲唔敢搁住。24暗时南西区阁发生规模5.3的地震，紧接的地震尾，互真侪民众唔敢回厝困。把椅子打平这样睡啊？那是因为当天很多余震吗？超多。房子是其次啊，但是那个随时会有地震的那种不安定的感觉哈，会让人家就是快过年了，会觉得比较不安心这样子。地震了后，南西区当时里也有自来水管毁损，居民烦恼已经有壁棚下淡仔加路，可能会大面积崩塌，赶紧通报自来水公司。即摆就是惊到时，搁真正搁掏空去换一啊！
因为你家南西区即摆灾区嘛。到目前为止，主震加余震累积已经有90个，有25个显著有感地震，65个小区域地震。气象署推测，20时暗时7点外地震，就是嘉义大埔6点时今日地震了后的地震尾。准讲地震尾已经慢慢减少啊，不过未来1礼拜也是爱细致，当地也是会有大规模的地震尾。记者综合报道。有卖厝中人夹假23到台中市西屯的林酒店接买鸡，所有72个人昨暗买鸡刷了后，身体是无爽快。到其他日暗头啊，送病院的14个人当中，有1个人较严重，11个人还在住院当中。林酒店也回应讲，昨暗有2000人开2000桌，只有集团有人无爽快。因那卫生局是已经派人去稽查。会面内底哪像食物中毒的患者去用送去急诊的？因为人数实在伤济，各会请原地游览车载因来病院。抽样检查、抽血检查，对啊，检便检查，所以现在都不知道，也不知道到底是怎样啊。台中传出哪像食物中毒的情形，有卖厝中人的业者伫新竹的分店，23组团去中部旅游兼办买鸡，迄天暗时住伫台中西屯的林酒店。不过25早起，小连续有人身体无爽快，腹肚痛、吐、甲流。到25晚暗为止，有14个人分别送去2间病院，其中一个44岁查甫人较严重，另外11个人留伫病院观察。都是在同一个餐厅里面用餐。那发生的时间呢，大概就是在前一天晚上用餐完之后，第二天早上才有症状的产生。用餐的过程当中，其实每一道菜他们都有使用过。所以也没办法确定是哪一道菜所产生的一个情况。病院表示，这患者拢是属于急性的胃肠炎，可能是因为食食受到污染。也那酒店这边讲，第一时间有成立应变小组，嘛有陪同就医。因为拄好是年假的期间，酒店24暗用餐的人客是客满，也那实际上的原因也会厘清。我们全馆的宾客用餐的宾客有2000多人，对，然后我们目前有在积极的追踪关系。那目前的话是尚未接获到有不适的顾客。由于这次的影响人数较多，不排除责令该业者公善制备场所暂停作业，经过食安处复查改善后，才可以开始恢复作业。台中市食安处表示，已经有派人去稽查，嘛会抽验业者供应的食品甲食材，若验出病原菌，会以违反食安法相当罚2亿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昨伫下班之前，甲选罢法修正案送到行政院。行政院是随召开临时议会通过复议案，等待总统是靠着邀请立法院来复议。因那行政院长杜英台是呛讲，选伫咧过年之前向送案是咧霸凌公务人员。选举罢免法修正条文，去年12月20号通过。立法院选伫旧历年年假下班进前，24号下昼4点47分送入去行政院。行政院嘛火速决定提出复议，院长杜英台面册抗议，批评立法院条栏，讲这是公开霸凌，必须要反制。我说这个复议是一个走正道必须要做的，我非常反对这种旁门左道、用偷袭的方式，所以我是向立法院表达了我最大的不满。立法院的盗垒，我们已经在5点15分把他刺杀出局了，他已经失败了。总统府嘛，24号表示，政院同日电报总统，对选罢法部分条文可能着有窒碍难行的所在，拍算依相关的规定，邀请立法院复议。总统收到复议案了后，会为国家发展和民主价值转盘斟酌评估。不过，国民党回批政院提复议，定会升悬朝野的对立。民众党对杜院长上任8个月第3届提复议是表达遗憾。这样报复式的复议只有造成立法院未来立法跟行政部门更加的对立啊，这个都是报复式的言语啊。院长的这样的形容词，我们是觉得很遗憾，会造成这个升高这个朝野的对立。这次复议，行政院院长再遭立法院否决以后，请卓荣泰自己辞职下台，因为个人的无能。个人的怠惰，让整个国家整体的施政产生重大的延迟，根本就是违宪的立法院、违宪的韩院长，看他们表演自杀。当然，最后最大的自杀行为就是总预算嘛。总预算他们自杀4500多次，
自己写死亡证明书。吴国昌强调，若复议案各方否决，杜英泰应该负起政治的责任。但杜英泰嘛强调，是为着公道、公义甲宪政的正面回击。公司新闻林正梅编号做综合报道。立法院修法争议不断，外国媒体经济学人士指出，台湾即马朝野对立，甚至可能致使政府无法度正常运作的乱象，是拄好合中国的意。因那咱国内的学者是呼吁，希望透过沟通达成共识来解决争议。英国媒体经济学人指出，为去年立法院通过选罢法、在位法、宪法诉讼法三大争议法案，到最近的总预算风波，拢引起朝野真侪争议。台湾当咧这款乱象是拄好合中国北京当局的意。学者讲，要是希望透过理性沟通来达成共识，和平解决争议。这边的迄个修法吼，基本上都是进前拢无好好讨论，无得到社会的共识吼所以这款的修法其实拢是对台湾的宪政的民主吼一个正大的伤害。大家爱来想看卖讲要安怎来做一个改善。亲像去年通过的宪法诉讼法修正，民进党团23就第2摆提起暂时处分甲申请释宪，但是修正条文第25生效，大法官说是还未做出裁定。即马宪法法庭只有8位大法官，无照修正条文规定10位大法官的核定。学者讲，无论结果如何，裁定结果拢会真有争议。宪法法庭的伊的权利吼，毋是干那为迄个宪法诉讼法来的，伊宪法本身嘛有互宪法法庭、互大法官有伊的权限，所以若是讲法律的规定互伊的宪法的权利无法度来运作的时阵宪法法庭就会当讲上重要是我宪法的权利爱会当实现，因当然是会当讲暂时无要去适用新的法律。经济学人指出，美国新的川普政府拄上台，台湾特别向川普政府展现盟友的关系，所以立法院冻结部分关键国防预算，对台湾甲华府的关系是一种伤害。经济学人也讲到，朝野对立的这款乱象，也致使台湾政府有无法度正常运作的可能性。记者郭靠平在台北报道。美国总统 Trump 就任了后，头摆去北卡罗来纳州甲加州勘灾。伊批评联邦紧急事务管理局救灾无尽力，讲要签行政命令中整，或者是废除。因为 Trump 伫咧加州是承诺讲要甲加州的州长 Newsom 斗阵解决野火的问题。Not even believable. It's really not believable. 视察洛杉矶断崖大火和小区的社区，美国总统川普对灾区的惨况表示无法度相信。川普伫出发勘灾前，捌亲自批评加州州长纽森、甲洛杉矶市长巴斯的无能，放掉要靠联邦政府的补助款。毋过伫甲纽森会面了后，川普的语气放软，甲讲会甲加州合作，因应洛杉矶野火灾情。We want to get it fixed. We want to get the problem fixed. And there'll be some ways, but it's like you got hit by a bomb, right? Yeah. Like you got hit by a bomb. Would you like to say? Most importantly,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It means a great deal to all of us. 川普批评加州的水资源管理政策浪费北加州的水源，致使南加州的消防用水不足。不过专家表示，这两个中间无牵连。这是川普上任了后头一届去灾区勘灾，除了加州野火灾区，进前川普佫先到北卡罗来纳州视察去年9月海伦风台灾情。川普批评联邦紧急事务管理局 FEMA 对北加州救灾不力，放掉要签署行政命令，中正也是彻底废除 FEMA。Whether it's a Democrat or Republican governor, you want to use your state to fix it and not waste time calling FEMA. And then FEMA gets here and they don't know the area. They've never been to the area. And they want to give you rules that you've never heard about. They want to bring people that aren't as good as the people you already have. And FEMA's turned out to be a disaster. 不过有专家是讲，若是川普想要彻底废除 FEMA， 必须得到国会同意，无法度一个人就决定。若是国会参议院2时对国防部长赫格塞斯的人事任命案进行投票，结果出现50对50的票数，甲壁伫副总统兼参议院议长范斯投赞成票，可以赢一票惊险过关，是历史上第2人。赫格塞斯因为无认同美军推动多元化兵权加包容政策受到质疑，共和党内有3人走票。包括前参议院领袖麦康诺，伊尾仔就发声明，严厉批评赫格塞斯，并无对安怎保卫台湾、菲律宾免受到中国攻击提出实质的意见。公司新闻陈伟仁编译。
中国外交部长王毅甲美国国务卿 Rubio 二是头摆讲电话，王毅讲无允准甲台湾为中国分裂出去。也那 Rubio 是讲无支持台湾独立，希望台湾问题通以两岸拢通接受的方式和平解决。新的美国总统川普上任，美国国务卿罗比奥甲中国外交部长王毅头一摆通电话。王毅强调讲，无允准台湾为中国分裂出去，也个罗比奥家己较细致的，为中国、美国伫未来甲世界和平稳定发挥建设性的作用。罗比奥回应讲，因愿意甲中国好好啊沟通，找到共识，而且无支持台湾独立。不过希望台湾的问题以海峡两岸拢会当接受的方式和平解决。针对罗比奥严正观测中国持续威胁台湾甲军事扩大，外交部是表示肯定。我方再次严正强调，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这已是长久以来的客观事实，也是台海的现状。外交部期待在台美关系坚实友好的基础上，未来进一步强化与川普政府的合作，并持续展现自我防卫的决心。连假的头一天，国防部侦查到28架厝的中国军机，甲8架厝的中国军舰，还有2粒空飘气球为台中家人飞过台湾的空袭。国军严密监控来应应。中国军方对台湾一直有威胁，不过即马两岸的交流出现进展。中国各大办证实，福建甲上海探路团二是已经向台湾提出申请。希望先经由小两会来磋商，因为两岸毕竟观光团已经断了5年了，有很多事情需要重新接轨。譬如说，两边的所谓未来观光的路线都需要重新安排。希望政府呢，应该好好的要把这个球接好，要积极的回应。毕竟呢，我们观光产业呢，一个产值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数字。希望呢，这个政府呢，不要有太多的这个政治形态，多为我们观光产业着想。陆委会表示，中国旅客已经真侪年无来台湾，探路团上好经过观光小两会讨论了后，才去进行，嘛会较周知。国内旅游业者认为讲，开放中国旅客来台湾，唔来当进行活动甲整体观光产业，今年嘛有机会会当达到1000万人次来台湾旅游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成功大学台文所姓简的副教授，为2007年开始陆续牵涉校园性平事件，相关的教师煞无按照规定来通报调查，致使有侪学生啊受害。监察院最近通过针对成大的纠正案，也要求教育部要继续监督成大检讨改进。校园性平事件真多，成大台文所姓简的副教授为2007年开始，涉嫌陆续对学生囡仔进行言语肢体的骚扰。不过相关老师知影了后，却无照性平法规通报查处，致使后续真侪学生囡仔受害。监察院调查了后，通过对成大的纠正案。学校没有及时阻断，然后让这个教师这几年陆续伤害了不少学生。只是了解，但了解就没有真正的做成调查小组，也没有对这个老师做校园性平法等等的一个程序处理。监委表示，这违反性平案件，成大校园中心一直到2023年6月才接到检举。成大性平会调查了后，认定性骚扰行为是事实。对予人纠正，成大表示已经对涉案人加停聘3年，会依照纠正案强化性平法的宣传。过去可能有一些老师其实不太了解法规的规定，其实这几年来，我们在新的主管上任的时候，我们都有进行这个性别平等这样子的一个宣导。我想我们都是尊重监察院他们的专业的判断，他自己做错的事，他自己要去承担那个结果啊。因为这件性平案，还佫产生学生会下无运作的争议，也甲教师互相控告霸凌等案。监委认为违背高等教育的宗旨，也要求教育部持续督导成大检讨改进。记者综合报道。国立故宫博物院今年100岁，故宫今日特别办新春活动，邀请书法家现场写春联送予民众，加添新春的喜气。恭请开笔。国内多位书法名家甲故宫院长斗阵写大字，最后展现伫大家面前，变做100个对联。今年拄着国立故宫博物院100岁，故宫特别举行新春写大字的活动，邀请书法名家现场来写春联。在越来越多人的参与之下，我们每一年办理的这样的挥毫活动就越来越多，可以说是以书法推动来说，它真的是现在已经到了
遍地开花啊！这场活动吸引不少民众到现场排队，老师写好春联就送给民众，和大家斗阵讨一个喜气。家中长辈也蛮喜欢贴一下这个喜气，这样，所以就来请老师帮忙。都可以啦，反正我就是有打主意，就是要写吉祥如意。由立法院3读通过114年度的中央政府总预算，故宫也受到冲击，未来在国外铁电甲布电的作业上会受到影响。严重的可能就是数量不多，可是会影响到我们整个国际文化交流的作业。比如说，我们今年要去捷克国家博物馆、国理会，基本上来讲的话，都是压印跟布屑展，然后当然包括开幕活动。那如果说这个经费删掉的话，那人出不去。故宫强调，像这摆的写大礼的活动，是为着发扬传统的书法文化，未来也继续来进行以外，像是今年度要甲捷克这个博物馆的交流活动，若是不得已无法进行，也希望关心文化交流的人用斗阵来合作，来提供协助。记者综合报道。当年旧历10月的放假大拜拜是台北市3大重要祭典之一，是放假的100年传统，未输是地方的小过年。这几年的放假大拜拜也结合市集、hip-hop 音乐等等活动去吸引少年人。下暗7点半，公视台语台青春带人要带观众朋友斗阵来去放假，体验传统安怎配合创新。每一年放假青山宫举办的放假大拜拜，是台北市3大重要祭典的活动之一，嘛是台北唯一的每一年拢举办的世界活动。对真侪放假人来讲，这是传统的历史文化，嘛是因真重要年度的大代志。所以为什么放假人来讲，这敢若是阮的小过年同款哦？因为阮会感觉阮放假大拜拜过，阮才会开始准备要真正要过年，这是阮放假人的习惯。你会输掉，然后等一下跑去那边开始挤捷运。但我现在看你，你等等跑到龙山寺，结果真的。在活动现场的菜市仔内底，一群少年人当地比 rap， 放假大闹热 hip-hop 的舞台，在青山王爷巡进行举行，为放假带来闹热少年的活力。这场菜市仔内底 rap 的比赛，和传统甲出文化双边结合，结出无同的风景。其实嘻哈，它的精神就是有一点要 battle， 然后什么都可以挑战。好，那其实也很结合万华这边很多元，然后很生猛的一种感觉。你好，你好，带什么东西？水果蛋糕跟寿桃蛋糕。过去的放假大拜拜，拢会用板凳或者细族群会当食一顿饱。这款的精神，嘛有少年人传承落来，一人一出菜，为社会弱势的人、伫个寒人带来温暖。我感觉放假的人、家内的人，遮拢特别有人情味。我是感觉，若一句话要形容团结，大家拢足团结的。青山王夜巡起鼓，西景顶头对咧向前行，祝福放假这个100年的老城区，民间的文化会当继续传承落去。这是少年人的创新，嘛互放假更较有热情，更较有活力。记者陈雅顺、梁新维台北报道。高雄市今年的消防季历是真无同款，是以6只搜救犬做主角，其中 Roger 已经超过8岁，就要第5。消防局这阵也鼓励民众来领养。中正蛋糕生日快乐歌唱完，搜救犬 Roger 看到鸡卵糕大喙吞连锁盘拢吞落，领犬员赶紧将锁盘提出来，实在有够古锥。Roger 蓝布团把阿卡。柔伊、万事、全国顶搜救犬加入今年高雄消防垃圾的主角。为密闭空间找找生还者，众孩当中跳过头桥队，前6年的动作拢是反复练习，也有甲领犬员培养感情成果。甲其他县市为消防员角度出发无同，2015年高雄消防垃圾用休盘做主题，为搜救犬的事业记录消防工作形态。我们今年特别把搜救犬跟一些小朋友都结合在一起整个画面是非常的温暖哈。搜救犬7岁到8岁都爱退伍，亲像 Roger 已经满9岁都爱退伍的开放领养。然后必须有前庭后院，然后你要认知说他老了，必须在医疗费上要多担待一些，再来要有空陪伴他。
苏救犬常常伫重大灾难现场监工，消防局鼓励爱心民众领养苏救犬，互因体验了因安享晚年。也强调每一只体验苏救犬拢是有伴亲人，民众申请领养也是经过详细审评，资格符合才能通过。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新闻最后，明仔天气如何？咱来看各地头的详细天气资料。北部地区14度到20度，中部地区13度到21度，南部地区15度到24度，东部地区16度到22度。外岛地区9度到19度。感谢你收看今日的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稍等下请继续收看《青春咱的梦》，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锣鼓声一个响，青山夜巡细景起行。因为每年大拜拜，咱都是放假人好客嘛，咱就是希望讲足侪人客来，啊招待了后，阮就会放假人感觉。